且收看因果禅灵红宝忏。两早世上发现未来，路是自己行出来，实实在在继续搁拼看卖，规家样样的习惯着爱改，打拼的人。大无永远徛在名声若好，才有空金的招牌。路是自己行出来，实实在在继续搁拼看卖，规家样样的习惯着爱改。打拼的人，大无永远徛在名声若好，才有空金的招牌。哼，你这囡仔，佮小上大汉要做皇帝。这谁唔当伤害我的土地？皇上，哎，原来是你，皇上，哎，皇上你啥物好我打？哎，阿妹，阿妹，阿弥陀佛，你来这创啥？你是安怎一错再错？你所受的教训，敢讲无够深？这拢嘛来怪你，啊，是若不是你一直帮助丁元哥，我哪会落到这份过？阿姨啊，你误会啊啦！我甲阿燕对恁姊妹拢同一个心意，你家己敢讲拢无想看卖咧？你的罪过敢做了无够济？敢讲你真正唔知影通回头是欢心？我就相信，我知我请你原谅。哎，起来！你会请互我一个保持上水，我付出的苦心吼都无白费啊！我真欢喜。你是得道的高僧，在我无辜来上升。你受道分安本性，才会真命富有民。我分灵公太不应，予伊临门反嫁主人情。因缘本是天注定，为何你至今未分明啊？未分明。保持相思，这道理我明，我是分灵公，望阮陪。毋若大走阿燕对我爱，甚至大走我伫小家一切。阿姨啦，毋是安尼啦。灵公伊若真正有反背你的心，伊哪会肯将封侯这个威名予你？哼，迄是阿燕对我还有一点红无情。唉，恩恩怨怨是小交缠，是是非非是分袂清。阿姨啊，你心肠爱放开，诚心向佛，救家己，早离苦海。我每一工伫体前度，受针咧插，火咧烧，伊煞伫风中咧逍遥，你叫我是要安怎甘心嘛？阿妹，你唔甘心，你阁想要安怎？敢讲你继续要阁作业，接受到迄种斩插、火烧的报应心？这灵公伊毋是一个无情无义的人，你不应该现做抓身去吓惊伊。阿妹，我话讲到这，你是巧巧人，要安怎做，你就家己去决定。
无一相思，我听你的话，我心悔改，嘛请你慈悲为怀，叫我脱离铁丝岛。世人唔知因果险，偏偏任意做果报。虽然我想要渡人，嘛只有是尽力而为啊。多谢老先生。你唔免甲我说多谢啦。若论你欺负灭道，七世因果难赦。即马有两个人，爱用因的福报，才有法度通解救你。你去救伊，看伊肯替你出力无？保持善事，天下下，阁有啥物人的能力比你较高？有啊，阿燕甲灵公。迄尾大某吼，实在有够可恶的啦！伊竟然带闹咱这个皇宫啦！而且吼，上界无意思，就是讲吼，对我这个皇帝仔孙吼，想要甲掠掠去就对啦。副主先啊，人家毋是讲你是天下一大的分子啊！你较紧的啦，赶紧想一个办法，咱是要安怎样会当掠妖啦？也毋过皇上讲，这只蛇精甲大嫂有关系啊，不准我插啦。你讲迄个蛇精，甲阿美啊有牵连哦？娘，我讲互你听啦，吼，迄皇上吼，也都家太受伤咧。迄尾大尾蛇吼，既然伊个头吼，向往变做是大夫人，你知影无？吼，是讲迄大夫人哦，伊也实在有够可恶就对啦。假使讲皇上哦，若假有啥物恩怨，伊嘛无应该讲要害咱这阿统啊。定真，皇上，代志还未查清楚以前，我唔准你直背后，一直骂伊阿妹。我再讲，宫中一切改变，我也重新安排好了。皇上，我讲安尼敢无影是无？咱逐个拢对伊足好的啊，而且嘛咧照顾伊3个查某囝，伊足无应该呢，伊无应该要来伤害阿统啊。阿燕，这袂用个怪定真呢。伊要害阿统，你甲灵公敢毋是拢有亲目睭看到？安尼啊，伊安怎对我，我拢袂甲伊计较。要毋过伊若是要伤害阿统，我就甲伊拼命。灵公，你是咧讲什么话？一个冷血的特生，竟然互大家操心背叛，这代志若传拢出去，天下的百姓，什么人敢对皇上有信心？大王啥敢真是你？不管安怎讲，统然是定的不了。你唔通甲伊伤害，你莫互定为难，好无？阿妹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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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是你，你哪过来？皇上，阴阳路过，你唔通活过来。阿妹，你是安怎来变成大王的？因为我心怀怨毒，欺负灭道，本来是应该对立地教。千年一个超生，好家在有保持禅师带领咱过去的情景，才帮助我转入铁心道。也毋过，七世拢无法度投胎成人。我赶紧来去找保持禅师，才会想办法。免啊，阿燕，保持禅师有讲过，我的罪孽，任何人拢担袂起，甚至甲灵公当天，我甲灵公，本来是要安怎做？恁爱三步一跪，五步一拜，去求三宝佛做来做主，赦我的罪过。好，你毋着亲自上山，来去恳求三宝佛祖。阿燕，假使也干那你一个人去，也是无法度得到佛祖的答应。无一禅师有讲过，改灵还书，迄能力，我的罪孽，是因为我对灵公怨毒心引起的。除非伊来原谅我，用伊心滚的心，甲你对我的红母情，
才会当感动佛祖来赦免我的罪孽。若是以灵公本来个性，伊绝对会答应去做。也毋过，你知影串入后宫，要含埋通呢？迄是我还未受到保证禅师点化以前所做的好多代志，敢讲无法度原谅我。本来我是应该去向伊认错，求伊原谅我。也毋过，我惊我若出迄地面头前，伊会惊着，毋相信我会辩解。阿丽，你替我去求伊好无？我会尽力的。多谢你，我会永远会记恁对我的情谊。希望来世，咱三个人可以通斗阵做伙。阿爷，你得好好保重，来做一个好皇上。阿美，你唔通走！阿美，好啊，你莫搁再叫我啦。好，那你哦，透早叫，透暗嘛叫，半暝搁叫点心的，我甲你讲，你搁叫较死哦，伊都袂原谅你啦。定情的，莫搁讲这啦。你什么时阵来的？那阮哦，嘿，无早无晚，拄好伫遮的时阵，听到你咧叫阿美啊阿美，我甲你讲啦，有人咧错窗哦。讲是讲准爱讲人，啥落好将空，因的招阿姐，我看咱来去好。要来去。林公，你唔通误会，我是迷茫你阿姊。哈，你忘记我？哎哟，你都唔好黑白梦，咱两个都无缘你咧。哎哟，那我介意的人毋是你，人是迄个糊涂仙呢。哎哟，你安尼黑白梦，万你中叫糊涂仙来知的时阵哦，伊若无爱我，哎哟，我当要嫁什么人都好，你都唔通。定真的，莫误会，我是迷茫阿美。哦，又讲，阿美即马真受苦，求咱翁某帮伊脱佛道。伊的做法太可恶，本该受苦受甲土。神仙拍鼓有四处，脚步打叉啥人无？我用真心换奸恶，不该想要害母公。连公，伊即马有向我认错。无可能，伊哪有可能会认错？哪有影会认错吼？世间的查某绝对大袂食错啊！阿弥陀佛咯，顶真的啊！阿弥陀佛，你这个顶真的是有够顶当咧，后天伫遮咧甲遐查天花倒。报之善事。连公啊，做人上难得的吼，就是爱有慈悲心，肯原谅人的过错。阿美吼，是我叫伊来找恁的啦。报之相处，我对伊敢无好，是安怎伊阁想要害阮囝？都对哦，嘿，伊囝有良心就袂安尼，伊有才调吼，就对有大人，伊莫欺负囡仔。他拄阿印度讲过啊，世间人啥物人敢讲，伊拢毋捌做毋对代志。吼。我真想说哦，你不大主教啊吼。教啥？我甲你讲，讲啥？你今日他袂甲我讲，你做过啥物毋对？老和尚上毋对的代志，就是舍身入凡尘啦。但是既然发这个愿吼，我嘛爱忍耐受啊，一定爱看遍世间。你这个高大代。我讲懵讲哦，那我过遐讲讲哦，好人甲歹人。你巧，来，我问你先。古早人有讲一句话吼，讲知错即改，就是好人。巧，因为阿美较早吼，就是拢误会灵公抢走伊的幸福，但是伊即摆已经反悔啊，安尼有算好人无？安尼哦。报之相处。灵公啊，咱人若要做善，嘛都爱有福缘甲机会。较早阿美在世的时阵，对你所做的一切，应该吼，你都爱原谅伊。伊受我点请，真心忏悔，来要求恁相助。恁敢真正忍心，看伊还搁伫畜生道内伫咧受苦？连公，咱总是共一家人，你都毋通搁再怪。
对。哎，无啦。哎呦，小妹啊，我跟你讲哦，因两个讲是安尼讲哦，你家己爱冷静想看卖咧咧，啊，到底安尼对唔对哈？唉，做人一日会当化解恩怨，兼做咱的积德，指引你后世的子孙。阿弥陀佛。阿弥陀佛。哎呦，脚酸到要死啊！小等下，哎呦，糊涂仙呐，迄群小妹啊吼，有读啊真正歹去，你知无？啊，你甲想啦，迄虚伪风恶吼，伊心肝遐尼歹，啊变大蟒蛇，迄是伊的代志啊！无代无志，叫咱三宝一鬼五宝一拜，啊是要拜到。好啊啦，你是讲煞白啦。咱为虚伪风香吼，求赦罪，互伊早日会当超生，咱安尼就是应该的啊。咱紧拜啦，莫让皇上等伤久。安尼哦。哎呀，二哥，你脚有要紧无？不要紧，气味大姐若是会当超生，搁再艰苦，我嘛会应付。哎呦，不要紧嘛！哎呦，小猫看着看着。哎呦，我跟你讲，你别贪你啊啦！哎呦，我都气惨袂着，你哪法度，我拢碰怕呢。哎，小妹，咱来倒行，莫搁去啊！哎，阿姐，唔通安尼啦，那皇上，咱搁继续。哈，你搁继续啦？哎呦，哈，搁跪落去啊呀！哎呦，我拜啊啦！哎呦，啊，搁只能说是无？阿迄人为着你吃遐尼辛苦，实在是使人甘心。我知影，过去拢是我误会你，我真无应该，真无应该。啊，讲是讲。地主甲灵姑至诚至心，恳求佛祖开写奉孝戏，在世时阵所犯下的错。不错，阮大姐的错业，完全拢是因为我，请佛祖慈悲，会当原谅大姐伊无心做下的因果。皇上，请去。皇上甲娘娘恁的心意，佛祖吼一定会答应恩赦。但是阿弥皇后若要脱离畜生道，咱还阁替伊办一件代志。请保持上师开示。爱做宝忏，写忏文。做宝忏，写忏文，这唔较简单，朕即马就来写。要做宝忏费役事，忏文要写费功夫。唔是萧燕太子府，区区的忏文何必费心思啊？费心思。唉，皇上啊，忏文啊遐好写吼，哪着留花生我搁摕出来讲？皇上，老禅师会安尼讲，一定有伊的用意。我看咱也是听老禅师的指示好。欺佛灭道，诽谤三宝。虽然加上咱佛祖的恩赦，虚伪若要讲脱离畜生道，嘛需要我老禅师吼来召集天下间108个精来引经据典，互咱皇上写忏文，然后设坛做法3暝3日，伊才会当罪业尽退，转世投胎。呀，你讲，还阁偌久？近2年，慢食3年。哦，老禅师，敢会用较紧嘞？阮大姐伊即马逐工拢伫咧受苦。娘娘慈悲，老和尚我吼一定会尽力而为。但是伫这段中间，我嘛希望皇上你吼会当替天下苍生做108个功德，回向予阿弥。那安尼代志就还阁较圆满咯。但是皇上，
要请示皇上，若要做这部惨文，咱是要号什么名称较好？皇上，我看就让老禅师来做主好啊。唔通，嘿，老禅师伊咧伤深度，你若叫号名伊唔是足深的啦，无就写袂出来啦佫叽里咕咕一大堆。我看若这个名，应该都要一代军师，互阮这个糊涂仙。无咯，我无遮教啦。名若是我来号恐惊对保持禅师会较失礼。别，无要紧，你做你好。我是希望讲这部宝藏若会当讲安尼流传万世，好叫好听，安尼上赞。二弟，你莫搁再提示了，赶紧的收一个名。这部惨文是皇上为皇后娘娘所写的，我希望娘娘的代志会当互天下间的人知影。有缘做伙，大家都爱惜。既然这部惨文是皇上亲身所写的，当然来号做《牛黄宝忏》。牛黄宝忏。冤冤相报无了时，因因果果爱放松。做人思念一时气，唔通赌强出差池。目睭抓一粒沙，伤心感觉较自然。你痴情阮了解，已经打动阮心弦。你该选择我，就后土情缘。感情世界有啥人证明？最后敢袂变魂烟？爱你这用心，不敢对你有欺骗。你对阮的爱，希望真正有缘。爱你这用心，无奈不敢有怨言。